看到这一桌子没有？又是一位同行兄弟给我上强度啊！这个可不是拿来给我安装的啊，这是一台有问题的摔坏的飞机 America 3 Sim 玉山的大师版。这是一个同行兄弟啊，本来他自己想拆开来修的，拆开之后他卡在了一个位置过不去，他觉得那个位置他修不好的话就没有兴趣再往下修了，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镜头啊，主摄哈苏跟一个长焦镜头，这个长焦镜头座子都已经没了，他拿到的时候就已经变形烂掉了，于是他自己想换座子，连换了3个座子都不行啊，他感觉是他自己没换好，于是呢就发过来，干脆就让我一起把它搞定算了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啊，这个机器都有哪些问题啊？鱼眼避障，明显看到这个玻璃都已经碎掉了，左前鱼眼碎掉了，其他的还好啊，后面的右边的都还好，放一边。再就是这个云台支架断裂，这是上支架断裂，下支架也断裂，相机框也烂了。电机的话暂时还不得而知啊，都被它拆得零零散散。这个 GPS 目测是有点变形的，有点弯，感觉应该问题不大，放一边。再就是它一个带频控，这个也没什么好看的，放一边。机器的主体部分，核心板呢，它拆到这个位置就没有往下拆了，大概就是这样子。4个机臂还好啊，它这个灯的地方都用这个电工胶布给包起来，这个应该是客户包的，应该是为了遮挡这个灯光包的。核心板的话，目测还算正常啊，没有明显的变形。现在开始修，首先要做的第一步是干啥呢？简单的先拼一拼，拼凑起来，让它和遥控对个屏，来看一下它都有什么报错啊？大概的先看一下散热板、GPS 板啊，这些先给它简单的拼装一下啊，让它能开机。大概的定一下故障范围，这是一种维修的思路。散热板装上去之前，这个排线要确保是扣好的，装上去啊。这个核心板的发热量非常大，所以的话呢，这个散热板跟这个散热风扇呢就必须要装的。GPS 板。这个螺丝它全部都整在这一包了啊，给它导出来吧。先简单的把必须要装螺丝的地方先装它1、2个，只要不松就行了。然后把这个鱼眼稍微扣一下。核心板上面呢，这个前面给它装2颗螺丝就行了啊，其他地方螺丝先不装。然后把这个风扇装起来。天线的话随便搭几根就行了，不用全部接上去，然后它有信号就行了。风扇这里给它装1颗螺丝吧。先不用它的这个排线，先用我们确定好的这个信号线。这个信号线啊是这样对着装的啊，大家看一下，不要装错了。云台就先不装了啊，测试一下它的图传功能啊，基本上图传功能正常的话啊，问题不大，就可以接着往下修了。长焦这里座子没焊，我这边准备了一个我自己的这个长焦啊，当然我自己的这个长焦呢，它也是有问题的啊，但是呢拿来测试还是可以的啊。它的变焦功能坏了，但是不管它啊，我只是拿来测试一下，先给它简单的搭一下就行了啊，不用给它锁死。这个长焦跟这个主摄哈苏必须是2个一起接上去，它才会有图传出来。如果说你单单只拿一个哈苏去测试，没有用的啊，是测试不了的啊。我们这样测试的目的呢，就是先确保一下它其他的功能是不是都正常，是不是还有其他的报错啊？确定好故障范围啊，我们再开始动手修。看一下啊，已经有图像了啊，有图传了，看一下。准备起飞中，云台被卡住正常，因为那个没装云台啊，云台没装。相机未标定也正常，因为是用的我的长焦镜头。先看一下它哈苏镜头是不是正常的啊？我们来变个焦试下，变焦，正常啊，没问题。哈苏没有问题啊。我这个变焦本来就有问题的啊，所以的话大家就看看就好了啊。它可以变啊，但是画面有问题的啊。这个就不理它，然后我打个奖试一下，正常来说要打奖都没问题，那没问题，说明问题不大啊，就把云台跟这个前面的鱼眼这个玻璃，还有这个长焦这里搞定就差不多。现在关机，先把飞机放一边去啊。长焦镜头这个座子没了，先观察一下外观上面有没有什么问题啊，
别到时候排线啊或者别的地方还有问题，那我座子换了也是白换了啊，对吧？可以看得出啊，它这个焊盘处理的就还可以，没有掉点呢，没有掉零件，焊盘处理的就还可以。他还特意给我准备了一个好的座子，他告诉我这是他最后一个座子了，这个要换不好的话，他就要重新去买座子了。其实不用担心了，我可以从别的地方拆啊，这个座子我还是很多的，但是他既然拿过来了，我就用它的吧。就是先把这个座子先给它换上去。座子它有塑料加金属的部分，所以你温度必须控制好，温度过高这个塑料会融化，温度太低焊不上去。今天就教大家一个最好的办法，就是背面加热，因为背面没有任何元器件，正面它还有一个很薄的这种小扣子啊，如果从正面加热还得去想办法封胶，把这些塑料件封住，干脆就从背面加热。至于这个温度调多少，其实是跟这个电路板的厚薄、面积大小都有关系。面积越大，厚度越厚，你的温度相应的就要调得越高。面积越小，厚度越薄，那你相应的温度就应该调得越低啊。像这种厚薄程度的，这种体积大小的，我一般的话温度调个350到380度，温度不宜太高，是从背面加热。用这种夹具给它夹好，夹的时候呢要注意不能太大力啊，太大力的话呢可能会把这个板层给夹断夹裂。这个焊盘这个兄弟已经处理过了，所以我就不用处理了，我就只用在上面打点焊油，给它起个固定作用就行了啊。焊盘上面加点焊油啊，加焊油主要的目的是起到一个固定作用啊，不要让这个座子到处乱跑啊，不要加多了，差不多就行了。加好焊油之后，把这个座子摆放到这个位置啊，用镊子调整一下位置，其实不用对的特别整齐，差不多齐就可以了啊。风腔我就调个360度左右，风速的话呢30以内啊就差不多了。从背面加热啊，现在开始。好，给它慢慢推到差不多的位置。这个座子换好了，搭上去试一下，稍微搭一下。A few minutes later， 看一下报错，相机未标定的报错没了啊，那是因为换回了它原装的长焦镜头，所以没有相机未标定。云台被卡住正常，因为没装云台啊，其他报错都正常。直接切换到那个变焦，我拿起来啊，等一下啊，照远处。轻松秒杀28倍，因为我这个房间小啊，所以它照的地方都很近，它照不了太远的地方，但是它有这个对焦变焦的过程啊，看到没有？轻松秒杀啊，没有任何问题啊，兄弟们！放大，对焦，再放大，现在是28倍，轻松秒杀。好，关机，接着修别的问题啊。镜头芯的问题解决之后呢，别的问题就好说了。顺便花点时间把这个镜头芯的螺丝给它装好一下啊，那松松垮垮的不太好，稍微要固定一下。把这个小板先拆下来啊，驱动小板，长焦装好啊。它一共有3颗螺丝，驱动小板也给它装好。晚一点的这些位置再给它打 UV 胶固化啊，先放一边。修云台啊，修之前呢，先把这个云台全部拆掉吧，已经烂成这样子了。这里面还掉颗螺丝。先从上面拆起吧。内部这里有3颗螺丝，拿下来。这个相机后盖已经烂掉了，这个小盖子给它拿掉。P 电机啊，排线给它挑开，拿下来，看着还挺丝滑，应该问题不大。然后就是 R 电机，电机先把这边排线给它挑出来，上支架这里还有一个盖子挑开。我们挑出这个螺丝孔位就行了。
可以搞定。啊，电机的排线给它拔掉。OK， 这个信号线居然看着还好哎，待会儿测试一下啊，拿信号线测试板，Y 电机拆下来，把信号线从电机里面拿出来啊。这个 Y 电机有点变形，不知道是不是好的，但是挺丝滑的。我们拿一个信号线的测试板啊，对这个信号线进行测试。之前讲解过啊，这个信号线测试板怎么用啊，这里就不详细再说了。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到我前面的视频里面去找啊。插一根 Type C 线啊，亮灯情况没问题啊，换成相机这边。OK， 没问题。刚刚拆下来的3个电机，我们对它的电路功能进行检测。拿出我们的电机测试板，全部接好来一起测啊。Y 电机 OK， 没有问题。R 电机也 OK， 然后 P 电机。看来电机都正常啊。现在我们就逐步都往回装，那个减震板都碎掉了，直接给它换一个新的减震板。装的话呢，从下往上装啊，装个 Y 电机。装这个电机呢，大家一定要注意啊，这个螺丝的长短要搞清楚啊。装短了不要紧了，你要是装长了，直接就会把这个电机的线圈或者是电路给顶坏掉啊。所以要注意长短，线穿一穿，把线穿到，把这个 Y 电机的排线先给它扣好，扣好之后再装两边盖子。准备好的上支架，它的断掉了，这个地方就是装短螺丝了。准备好我们的下支架，把这个 R 电机提前装好到这个下支架里面去。下支架装到上支架上面去，信号线穿过去。它这个位置有个线位，卡在这个上支架的两侧之间，是这样子朝下的，不是朝上啊。把 R 电机的排线也扣好。先装 P 电机，下支架的盖板给它盖好啊。先装相机框，信号线从线位这里穿过去，然后再给它穿过这个镜头前框。镜头芯先装进去啊，晚一点再做打胶处理啊，先装进去测试。排线扣好，相机后盖等一下啊，处理一下，它上面有断掉的螺丝，先给它拆掉。其他地方先不装啊，先测试它功能。我这个信号线先拔下来，把这个云台啊稍微装一下，测试一下啊，测试一下功能好坏。稍微搭一下啊，装一颗螺丝先，让它不掉下来就行了。装一颗螺丝。3轴啊，丝滑不卡转。现在开始通电测试。好，云台动了一下啊，动了一下，哎，回中。哎，回中了啊，云台能自稳的啊。现在我们打开遥控来看一下画面。啊，现在看到没有？可以看到我们帅气的摄影师了，就在这个位置。看一下还有没有云台的报错啊？已经没有云台报错了，看到没有？这3个报错都是正常的啊。我来控制一下云台俯仰。哎，看到我们帅气的摄影师了啊！低头。啊，长焦也是 OK 的啊，因为距离过近的原因，所以它拍的模糊，这是正常的。对个焦看看。哎，现在对焦能对清楚了，没问题了啊！现在关机。现在还剩下一个什么问题呢？就是最开始我说的这个鱼眼，这个鱼眼玻璃是碎的，把这个地方处理一下，电池拔下来，把我们的鱼眼拆出来啊，风扇这些先拆掉。
信号线拔掉，后视觉的排线挑出来。OK， 就是这样子啊。咱们把飞机先放一边，把这个海绵垫先给它取出来。换玻璃呢很简单啊，没啥难度，它就像拧螺丝一样，这个玻璃啊是拧上去的，加点热直接把它拧开就好了。它里面是螺纹结构，然后打了一点胶，是这样子啊。话不多说，现在风枪打开，温度150度就好，风速可以开大一点。就这样绕圈去吹啊，然后呢用纸巾赶紧啊包住这个鱼眼。哦，松掉了啊，已经松了，它就像拧螺丝一样的给它拧掉。拧的时候呢，尽量这样平平的啊，或者是朝下，不要让这个碎玻璃渣都掉进去了啊。好，它是有螺纹的啊，像螺丝一样，它是拧进去的。这个才是它的 CMOS 鱼眼啊，里面才是它的 CMOS 鱼眼。这个鱼眼的话呢，跟之前的那个老款的 LR 跟 RS 它是不一样的啊。它老款的它是平面视觉避障，那现在这个玉山呢，L3、3S 啊，它都是鱼眼避障。鱼眼避障跟运动相机的原理差不多啊，几个半球拼成一整个球面，从而形成了360度的避障，通过软件去拼接啊，使它有这个效果。假如我现在手上拿的这个，它是左前鱼眼坏掉了，是吧？它不单只会影响前面，它也会影响到后面，它这个半圆辐射的地方啊，都会有影响，影响到整个前面，影响到左后方。它是用软件协同的一个半球啊。什么情况下可以单换这个玻璃，没有任何报错，并且打奖之后呢，有倒车影像啊，刚刚这个我没拍啊，但是我在修机之前已经测试过啊，它有倒车影像，并且打奖之后都没有报错的。它有一种情况就是开机没有报错，但是一打奖它才会报错，或者是直接开机就有报错。像这种情况下换玻璃是没有任何效果的，那说明这个 CMOS 本身或者线路或者是其他地方硬件的问题。只有没有任何报错的情况下，包括打奖之后也没有报错的情况下，换这个玻璃才有用。而且呢，换这个玻璃它还有一个焦距的问题啊，要调准。待会儿我教大家怎么来调。拿一个我们准备好的这个鱼眼玻璃，也非常简单，往下拧，像拧螺丝一样的啊，平平的给它往下拧啊。要拧多少圈这个问题，待会儿呢就再跟大家说啊，先给它拧到差不多紧啊，因为它也有个焦距的问题，你不能拧得太进去，也不能拧得太出来啊。减震垫给它套进去，现在就把它装到飞机上面来啊，进行测试。把天线给它刚刚一样扣2根上去就行了。开机，遥控也打开。我们如何去调整这个鱼眼的焦距？飞机展开一下啊，好打桨一点。准备打桨啊！调整鱼眼的焦距必须是起桨的状态。打桨，起飞。左下角这个位置，从左往右滑2下，1下、2下，看见没有？这是鱼眼的视角已经出来了啊！我们给它把画面放大。鱼眼的方向对准的是前面，画面是有点模糊的，连我衣服上的字都看不清楚。用手去旋转啊，刚刚没有完全拧紧的鱼眼啊，旋转这个鱼眼，拧紧或者拧松。好，再拧啊，看这个字慢慢变清晰没有啊？看字慢慢变清晰了啊，拧成这样子。再看一下别的方向啊，没问题。再看这一边，把手挥一下啊，对比一下它的清晰程度，没有问题。然后再看向前方我把手挥一下 ，OK， 没有问题。看一下后方应该也是没问题的。这时候就停桨，停桨之后呢，它就会黑屏啊，你就正常切回到相机画面就可以了。有些兄弟啊，他没有这个倒车影像的这个界面，那是因为你的遥控的版本太低了，你要把你遥控去连接电脑，把它的固件升级一下啊，倒车影像就有了。现在关机。现在就开始把它全部装起来，要拆开啊，它里面有些地方没装好，金属扣子啊，给它装一下。鱼眼的后视觉排线扣好啊，被它拆下来的鱼眼的这个保护盖啊，把这个天线啊一根一根的按照顺序给它扣好。
风扇装起来。OK。这边有个金属小扣子。现在装它的上盖啊，上盖有点变形了，不知道是翘的变形呢，还是说摔的变形了。这个位置，不管它啊，影响倒是不大。这边也有点变形，我怀疑是翘的啊，这手法得要多练练啊，兄弟。这个小的后盖直接装进去就好了，卡进去，这里一颗螺丝，然后这反过来，这里一颗螺丝。这里啊，鱼眼盖。OK， 教大家一个小技巧啊，像这种轻微变形的地方啊，其实可以尝试处理一下。风枪温度150，风速最大，不要担心，这个塑料是耐高温的塑料啊。吹啊，边吹边压。那大家可以看一下效果啊，基本上平了，基本上 OK 了，完美啊。边吹边压，搞定。修复了啊，只有这种耐高温的塑料才可以啊，像那种迷你3啊、迷你3 Pro 那种很薄的就不可以这样吹啊，一吹就变形。这个相机的话呢，拍完视频，然后再给它进一步去给它加固啊、打胶处理啊。上电池，打开遥控，看一下有没有报错啊，没有报错啊。打桨之前呢，我用手拨一拨4个电机啊，怕它掉螺丝进去啊，掉螺丝进去一打桨，电机就废了。打桨。起飞，完美啊！云台俯仰啊！哈苏变焦，变焦没问题啊，长焦对焦啊，这个距离过近这是正常的，刚刚已经测试过了 ，OK 的啊。倒车影像啊，看一下，这是前面的，左边手挡住了，右边。后面啊全部正常，那这台飞机就修复完毕了，搞定了啊！这一期还算比较顺利啊，修了2、3个小时，视频制作不易啊，希望大家一键3连，感谢。